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成人自学唱歌，唱高音的时候有一招可以帮助我们唱高音更明亮、更有穿透力，就是唱高音的时候舌尖儿轻轻往外一探，高音会更加明亮、更有穿透力。比如说，再来一次，它会更加的明亮，大家体会一下。